怎么回事？没有出口。 靖哥，魏娘，魏娘，哎，你们是怎么过来的？我们误打误撞找到一个机关，半路遇到这位大王，穿过密道就到了这里。没想到这黑煞教动静倒是不小，到处挖洞。小王拜会各位仙师，多谢大救。无需多礼，出没未到本是我等分内之事。 此地被设置了迷魂阵法，凡人都会昏睡。你是如何保持清醒的？你们这一路可曾遇上过追兵？回这位仙师的话，小王实在是不知，适才是碰到这2位仙姑，将小王给唤醒，还给了小王一颗丹药。这位仙师，小王的各路嫔妃、文武大臣，是否都尸骨无存了？韩师弟，刚才我确实给了他一颗醒神丸，这一路也确实没有追兵。韩师弟，敌酋还未伏诛，咱们抓紧时间寻找线索。迟则生变，你就跟我们一道吧，也好确保你的安全。多谢仙师。 魏娘，还要麻烦你和陈世美继续照顾燕儿。放心吧，靖哥。走吧。师兄，小心有陷阱。这是哪儿啊？这是哪儿啊？小王也未曾来过。 尊客前来有失远迎，不过既然来了，就不必走了。出其后妻，此人就是黑煞教教主。邪魔外道。每次都变成是我的错。
行了行了，我知道你不是故意使用媚术。今天的事儿我会保密，不告诉任何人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韩师兄，我饿。睡觉。那我饿了怎么办嘛？睡着了就不饿了。那我明天还想……你这人真无趣。韩师兄，你坐那儿冷不冷啊？喂，看什么看？你们打哪儿来的？偃月宗宣月，奉宗门之命，来取这个月的交易灵石。宣师兄，宣师兄，这是咱们燕家堡的老主顾了，不用查了，去别处忙吧。请。宣师兄怎么提前来了？不是离交付的日子还有2日吗？宗门里这2天催得紧，你就多通融通融。哎，您这话说的，咱偃月宗的哪回不是最先预留好的？您坐会儿喝口茶啊。老弟啊，这矿场最近出了什么事啊？怎么来了那么多生面孔？啊，咱们燕家少主大婚，多派点人手戒严嘛。我听说了，这新郎官好福气啊，这么大的矿场，以后全是他的。嗨，便宜这小子了。那么这新郎官是哪个门派的？这么好福气，可以娶到燕家堡主的宝贝闺女。啊，听说是异国修士。异国修士？哪国的？什么根教？嗨，哥您就别问了，这上层的事儿咱还是少打听。来，喝茶，喝茶，喝茶。怎么后山大阵开了？哥，您稍坐一下，我去就来。哎呀，等，哥，轻点。跟哥交个底，明天大婚，怎么搞那么大阵仗？哎呀，等，哥，别问了，看在这么多年交情的份上，听我一句话，快走。以后再来此地就不容易了，我的计划得提前了。师祖，怎么了？江国和车骑国被灭了，整个王室都被连根拔起，是鬼灵门做的。通知下各派长老共商此事，地点就定在黄风谷。再通知下轩月，让他把越国边境的情况告诉我。是，师祖。去吧。真的要开战了吗？
哎，韩师弟、董师妹，早啊！哎，早啊！两位师兄早啊！早早。不知两位师兄昨夜可有什么发现？啊，昨夜那个烟花很美，酒又上头。对，哎呀，等这婚礼结束啊，咱们再忙政治。啊，对对对，韩师弟，一起啊，好啊，一起，好，一起。一起做什么？保密。我跟你说，咱们今天不能。韩师兄，昨天你说有人窥视我，那人找到了吗？还没发现。不过你还是要紧跟着我，不许乱跑。还真大呀！嗯。韩师兄，你看前面好热闹，咱们上前面看看。奇怪，怎么会有种不祥的气息？好壮观呐！啊，这么气派。咱们站前排吧。到我后面。不见燕家堡主呢？是啊，这成亲怎么长辈不在啊？这颜如烟看起来怪怪的。作案那个人就是他。怎么是他？燕家堡主怎么会选这种人做女婿？叶真正，这婚礼有些古怪，跟着我。欢迎各位来参加我跟嫣儿的婚礼。盛宴开始吧。我的灵力消失了。不好，我的修为被压制了。什么入失灵了？韩师兄，我的修为被压制了。修为也被压制了。快走！
鬼力门的血灵大法，快跑！跑！诸位的贺礼，我和嫣儿就收下了。你们七派向来以正道自居，不是最喜欢助人为乐吗？那就用你们的修为救救燕家堡未来的主人吧！既然已经被逼到了这个境地，就别怪我燕云山了。没有回头路了。岳父，这些人并没有死，他们只是化作了修为，和嫣儿融为一体。他们能有如今的机缘，应该谢谢我才对。我不应该谢谢岳父大人才是。我们可是立下了生死咒，如果不救回嫣儿，我绝不会放过你。如今嫣儿是我的人，我比岳父大人更着急。嫣儿为何还没有醒过来？献了这么多灵力，她还不能恢复。想不到，我这夫人竟如此贪吃。岳父大人不要着急，刚刚不是有几只漏网之鱼吗？我这就去把他们给捉回来，继续给夫人吃。你的意思是，杀死锦玉的，在我们4人之中？嘘，这话可不当说啊！我不是卓清大剑的弟子，更不会什么虚怀公了。不信，你们可以试试我。可是你的师父并没有死，他是卓清的师弟，这么些年来，也应该悟出了什么吧？张相见，你这是诛心之论呐！那要照你这么说，全天下的人都有嫌疑了。是你还是你？住口！我的好朋友死了，我住什么都不为过。金仙，纵使太过悲伤，也不该说这样的话。是秦仙冒失了，但是秦仙的话并不收回。你说什么？殿下到。
白王殿下。二师父，这么多年，我一直都在想象你的模样。我想象过，你是身居某座山上的隐士，是写进千帆的天才书生。可没想到，你还是和我当年看到的一样。二师父，其实你并不有趣。可如果这个世上少了你这样的人，该是多无趣啊！白王殿下，还请节哀啊！我曾经问过你，为什么选择我？为什么选择我这个偏偏瞎了眼的皇子？而你却告诉我，你选择我，并不是希望我能及享受荣华，而是因为你觉得值得。我知道二师父为何而死。这个皇位我可以不要，但这个仇我一定会报。二哥真是这么说的？哼，可笑！我当初就告诉过你，白王一向谨慎，这局势未定，不会轻易出手。此子只可搁置，不要妄动。你是在责怪我吗，大剑？殿下，你就不后悔吗？本王想登天，登天本就没有平坦的路。既然选择了，就不要为任何一个行动后悔。大剑还是想一想，下一步该怎么走吧。我早就帮你想好了，殿下，你还是适合在幕后运筹帷幄，所以，我帮你找了一个打头阵的人。哦，是谁？真正的皇位继承人。是他吗？他竟然还活着！大将军，有客来访。不接。嘘，将军，好啊。退下吧。是。大将军，冒犯了。你们这5个太监啊，我也就见你顺眼点儿。其他那几个，长得要么像书生，要么像世家公子。哼。那谨言呢？低眉顺眼，笑容谄媚，一看就是奸臣样。不过，看着就是做太监的料。大将军，说笑了不是？行了，说吧。公公找我何事啊？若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情，擅闯将军府，倒也不是什么小事。
谨言所来，自有要事。如今明德帝病重，写下新的龙凤卷轴，它自然是迟早的事。良禽择木而栖。现在天启城各派都在选择自己的良主，我来是想问问大将军的选择是？你胆子不小啊！这是公然挑起党争，是死罪。但是输了的人才会死。当年陛下获得帝位，难道靠的不是党争吗？哎，我的选择，我闺女已经替我选了。永安王萧楚河，整个天启城都知道我的选择，这一点连陛下都不会怀疑。将军的选择是在白王、赤王、永安王之间。若是这3位，将军确实别无选择。但是，我要是给将军另外一个选择呢？一个更好的选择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刚才那一句是发自肺腑之言。你手上有什么？如将军心中所想，一封卷轴，卷轴上的名字也如将军心中所想。卷轴呢？大将军，你也太小看禁言了。这么重要的东西，我怎么会带在身上？哎，这就算有卷轴，也改变不了所有啊。将军16岁从军，从一个小小的巡街校尉，变成了如今的北离大将军。但是，将军的2位故友都已经相继离去，一个死在了战场上，甚至连尸首都不能回到故土；另一个死在了法场上，还背负了滔天的罪名。将军，难道不想为他们2个做点什么吗？我不是一个很有耐心的人，想说什么，立刻说完。最好的选择，我已经替将军寻到了。只要将军一声令下，罢兵天启，指日可待。我怀疑是5大剑之一，第1大剑锦轩，皇城内的第1高手。你有几成把握？9成。你可以将此事告诉白王，杀了锦玉，就等于把白王彻底推向了我们这边。现在还不急，时机未到。等时机一到，这些债自然让他们来还。宣妃娘娘给的那滴血，我已经交给华锦了。华锦说，她需要半个月的时间制炼成药。但是，赤王从来都不是一个可以给人喘息机会的人。接下来，他会用更激烈的手段力挽狂澜。好了，我们不聊刚刚的事情了，我们聊点轻松的。
千洛好像喜欢你。雷无杰才是真的喜欢你吧？没想到你这样的人也会扯开话题。我只是觉得你说的不对。哪里不对？他不是好像喜欢我，他就是喜欢我。萧瑟，没想到你改了名字，还和以前一样不知廉耻。可是雷无杰好像觉得是你喜欢我，比以前还不知廉耻。若依，其实我知道，你也喜欢雷无杰。从你们在百花大会上跳舞，我就知道了。我觉得雷无杰身上有一个人最原始、最纯粹的品质。那些品质我们曾经都有，但因为种种原因，我们放下了。只有他还保留着。无心说过，他是天生玲珑心。那你呢？你喜欢千洛吗？这两者之间好像没有什么关系。如今在这天启城满城风雨的情况下，我们还有心情在这谈笑风月，传出去也不怕被人笑死。你又扯开话题。我若真是喜欢风月之人，4年前不就纳妃了？腰细娇小，肤白貌美，还有点小任性，也算是个极品了。听你这语气，还真像是醉梦楼里看花魁的登徒子。那你喜欢千洛吗？喜欢啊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一步。来了。陛下。哎呀，辛苦你了。哎，坐嘛。小神医，我听说前些日子你染上了寒疾，现在怎么样？好些了吗？自然，区区寒疾怎么能难倒神医？你是小神医，怎么会染上寒疾呢？陛下，我晚些时候再来给你施针。小神医啊，这些日子你在姑侄身上插了太多针了。姑得的病有这么难医吗？陛下，你知道我们医者口中常说的一句话吗？什么话？心病不除，百病难医。陛下，你有心病，这个华锦医不好。心病不除，百病难医。你的话，我明白了。明白了也没有用，还要治好。解铃还须系铃人。陛下，谁是你的解铃人呢？他死了。死了？死了。他是姑最好的兄弟。我们在很小的时候，母后就死去了。虽然我们是皇子，却没有得受过多少的宠爱，甚至就连有点权势的太监都敢欺负我们。太医，你再回去救救他好不好？殿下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！弟弟在6岁的时候感染上了中风寒，医了好久也没医好，最后到了快死的时候。救救我弟弟好不好？殿下，不是微臣不救治，微臣也是无力回天，爱莫能助啊！你救救他吧！殿下，请回吧。他是在那一日死的吗？流传在外面的说法是，在那个大雪夜里，我跪在门口，苦苦地哀求那个太医2个时辰。虽然我是一个不受宠的皇子，但是这样的跪礼，对一个太医来说，不是能够承受得起的。
最后把我弟弟从鬼门关拉了回来。陛下，你是个重情义的人，但那是假的，那是姑让太医对外说出去的故事。实际的情况是，那天晚上，姑跪了2个时辰，但她还是坚持要走。于是我拔出了母后留下的那柄长剑，我一剑上去。从那一刻起，我发誓，我再也不要做无人问津的皇子。我再也不要被人踩在脚底下。我要和我的弟弟登上天启的最顶端，让所有的人都不敢低头看我们。后来，我成为了皇帝，我的弟弟成了北离的大都护。莫说天启，就算北离，整个的天下都畏惧我们。可是最后，弟弟还是死了。是我杀了他，都是因为我提不起勇气，害怕失去手上那些虚妄的事物。陛下，你为何不自称姑了呢？姑？或许每次想起弟弟若风的时候，才觉得自己不是一个皇帝，而是一个哥哥。只有弟弟在的时候，哥哥才能永远的不孤单。西川叔叔，这无聊的日子，厌倦了吗？你说呢？我这刀都要锈死了。是有点怀念天启了，想去千金台赌一把，再去碉楼小筑喝一杯，再去彩云追月阁睡一觉。瞧你这点出息，王爷怎么生出你这样的儿子？我这不是在这儿过过嘴瘾吗？现在看来，只有萧瑟那家伙当了皇帝，才能把我们招回去了。那也未必，我们可以自己回去。据最近传来的消息，明德帝最近病重不起。病重不起，王爷有什么打算吗？让我们回到天启的那把火终于来了，虽然不是萧瑟点燃的，但是命运有时候就是这般的离奇，突然间心生归意，便什么都来找我了。那便归吧，策马扬鞭，直逼天启。这么晚不睡，是在等什么好消息吗？你来了就肯定没有好消息。行，你既然这么说，我现在就走，不给你添堵。开玩笑的。你的好兄弟蛰伏多年，最近似乎有些不安分了。他们这是要回来了？是，但你似乎并不惊讶。我们的对手啊，以他们的做事风格，时机到了，也该走到这一步了。
不过吸引他们的东西又是什么呢？不知道。白小棠只查到，在那之前，谨言去过一次将军府，随后将军府便派出了16名密探，悄悄出城了。那应该是龙峰卷轴。什么是龙峰卷轴？当年，八王之乱爆发，各大皇子纷纷闯进皇宫，一路杀到了平清殿。他们都在等，即将驾崩的先帝从里面送出来的龙峰卷轴上面写着他们的名字。可到最后，只有琅琊王和明德帝取得了最后的胜利。可当他们刚要踏入平清殿的时候，武大健捧着卷轴出来了。那卷轴上写的是明德帝。武大健捧旨而出，却始终不宣。最后，琅琊王上前一步接过卷轴，看了一眼之后，便当即撕毁。随后宣布，皇位传给三皇子萧若解，也就是现在的明德帝。那说明卷轴上写的，并不是萧瑟的父皇，不然为何要撕毁它？是啊，可是当年负责此事的武大健都选择了保持沉默，所以也就没有人再继续追究此事。可是龙峰卷轴向来有2封，一份由武大健保管，意为传圣意；另外一份则由钦天监保管，意为承天意。一封卷轴被撕毁之后，另外一封本该送到钦天监的卷轴，却无故消失了。那武大健为何要纵容他？只有一种可能，那卷轴上写着琅琊王叔的名字，他撕毁了写着自己名字的诏书，武大健根本没办法拦截。但是几年之后，琅琊王军功赫赫，民心所向，那封不知所踪的卷轴却又突然间出现了。即便琅琊王不想当皇帝，在朝中、在军中，甚至在民间，有越来越多的声音逼着他当皇帝。当年藏起那封卷轴的人，就准备要动手了，掀起兄弟反目，以此来达到自己的目的。新帝即位，旧帝的武大健要去守皇陵，可当时大剑卓卿权势无双，所以他自然是不会甘心的。他从一开始便收起了龙峰卷轴，图谋着政变的那一天。我想，当年琅琊王叔一案，应该也是他一手挑起的。只是他没有想到，他的卷轴还没来得及亮出来，琅琊王叔就死在了法场之上，而他也在1个月后死在了皇陵。这件事，百草堂可没有查到。因为当年伤我的人就是锦轩，而锦轩是卓卿最亲近的弟子。卓卿死后，龙峰卷轴再次下落不明，我想8成就是落在了他的手里。而这锦言又是5大剑中锦轩最得力的走狗，他能说动将军府，除了知道琅琊王叔救军的下落之外，手里应该还有足够的筹码。我唯一能想到的，就是龙峰卷轴。我没明白，叶将军不是若依姐姐的父亲吗？他不是一直站在我们这边的？叶孝英是琅琊王叔最忠实的手下，他等这一刻等了很久。只可惜，我们的目标是一样的，但是选择上可能会大有不同。闺女，我遇见他那一年17岁，我是天启一屠户的儿子。当时我拿了一把砍竹的刀，就这么看着他。他对我说：“我见你屠刀诛羊，却有在天下之气，可愿与我同战天下？”我却回了一句：“买肉吗？不买滚！”后来，我成了一名巡街校尉，再后来，我成了先锋营的副将。有一次，
我们遭到了敌人的围攻，整个先锋营全军覆没，我也只留下了一口气，是他把我从尸体堆里给刨出来的。当时我就想，以后为了他，生死也情愿。这段故事，未曾听父亲提过。那都是很久之前的事了。再后来，我成了骠骑将军、上将军、大将军、先帝御赐金甲，封金甲将军之号。但是我依然愿意做一个追随在他马后的小卒。可是那天，他死了，不是死在战场上，是死在了法场上。那件事情的1个月前，琅琊王突然降罪于我，以我治军不严，夺取了我的兵符。我知道，明德帝不杀我，那是为了防止兵变。他把位置留给我，是为了安抚我。这么多年，我也的确假装被他安抚，所以天下人知道我叶小英是为了琅琊王的死，对皇帝心生芥蒂，但是因为畏惧皇威，所以才不敢造次。这是所有人都想看到的结局。那我就做给他们看。父亲为何今夜这么多感慨？若依，今天我会派一队精兵护你出城，你先离开天启一段日子。为何？他的病情一直很糟糕，随时有生命危险。再加上，如今天启城中几位皇子争斗的又厉害，我生怕会出现一些变故。变故？父亲，你何时害怕过变故？你一直期待的不就是变故吗？我一直在帮助萧瑟，父亲你也是默许的，为何突然要送我出城？好，我且问你，萧楚河入天启，是为了当皇帝来的，还是为了查清当年那件案子来的？以我对他的了解，自然是为了查案。那便是了。萧楚河一直没明白一个道理，只有当上皇帝，才能查清此案。一臣一君，那是天方夜谭。所以说，在这次他和赤王的争斗之中，我不看好他。可父亲明明之前很看重他。我看重他是为了看着他，就像当年我看着琅琊王，有能力有魄力，但是没有足够的狠心。琅琊王什么结局？琅琊王死了，被他的亲兄弟杀死了。同样的事情，我不想看到第二次。只是因为萧瑟从来不接受父亲的扶持吗？闺女，有一个道理你要明白，他毕竟是萧若锦的儿子。不管怎么样，琅琊王只是他的皇叔，他已经做得很好了，琅琊王也没看错他。但是你爹我不想再当了。我不同意父亲的看法。既然你认为一件事情是对的，那么坚持下去便是了。我知道你心中所想，你忍了很多年，忍的不过是你没有写下的那个字。
而那件事本来就是错的。若依，若依，还是一帮孩子。听说你昨晚也搬来雪罗山庄住了？不仅昨日，今后我都要在这住下了。跟你父亲吵架了？这倒是新奇。从小到大，我还没见过叶将军舍得对你说过一句狠话呢。他昨日说了很奇怪的话。说什么了？他觉得，在这次天启之战中你赢不了，还说如果你是以臣子的身份，就算有再大的决心，也无法为琅琊王翻案。看来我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你说的是龙峰卷轴？这件事你没有当着你父亲的面提起吧？当然没有。他若知道我们查此事，怕是真的不让我出来了。他应该是接受了那份卷轴，我猜接下来的一步，他就会召集琅琊军联系萧凌尘，发动叛乱。我也是这般猜测的，但这话从你口中说出，怕是已成定局。这将是北离建国以来最大的一次叛乱，几十万铁骑将踏过整片大陆，直至天启。无数的百姓将会因此蒙难，而蛰伏在北离周边的国家也会伺机而动。可是我不明白，琅琊王军叛乱，这对赤王他们有什么好处？为何龙峰卷轴会在此时出现？为何卷轴一出现就会找到你父亲？若最终真是萧凌尘登基，宗庙归位于琅琊王，那对他们有什么好处呢？我现在还想不明白，但有一点可以肯定，这绝对是个圈套。相信你父亲能想明白，但是他还会依然往里面走，因为他这个人极度自负，他对自己深信不疑，在陷入牢笼的同时，能咬死那病虎，还能全身而退，最后再把那猎人咬死。他确实一直这般自负。可是这份自负，最终会害了他，害了整个琅琊军，也会害了萧凌尘。就算最后他赢了，也会给北离重创。大将军动了。是的，今日他已经悄悄离城而去了。原本以为他做这个决定需要很久，或许他做这个决定已经做了4年，只等一个契机。如今契机在手，便再无犹豫。你提了什么条件？我说，想要新王继位，废除旧例，5大监不必再去守皇陵，他还得给我王侯之位。他同意了。他骂我是一个奸猾小二，说还想学那前朝的9000岁。可最后他不还是同意了吗？殿下，叶萧英他不会察觉到了什么吧？别傻了，叶笑英可不是简单的武夫，他自然有所察觉，只是没有想到，在这背后操纵着这一切的人是我罢了。龙邪，去通知那2位将军，他们代替叶笑英，成为北离军魂的那一日，马上就要到了。当年圣上赶走所有的兄弟，偏偏留下我，你知是为何吗？因为皇叔是父皇一手带大的，不是其他几位皇叔能相比的。但更确切地说，是圣上觉得我不会跟他争天下，
其他几位王爷啊，个个狼子野心，心怀不轨，留在天启都是大麻烦。我呢，他信我。狼牙王兄也不会，他也信他。这种信任是10几年建立起来的，并非一朝一夕。那为何会有4年前那桩案子？人呢，一旦坐上那个位置，是会变的。而且狼牙王兄太像一个优秀的皇帝了。历史上，凡是功高盖主的，没有几个有好下场的。那这么说来，皇叔即使满腹才情，也故意装出一副放浪形骸的样子，是为了掩盖自己吗？不，我本就是好诗酒风流，喜欢绝色美人，这不是装的，这就是我。贤侄啊，我监国的时候也是尽心尽力，没有半点纰漏。这朝堂之上，对我也是满口赞誉的。你刚才那话可差点意思啊！既然皇叔为国为民，那我就告诉皇叔一件事。何事？15天后，兵临城下，天启危在旦夕。这么严重吗？琅琊军。琅琊军？这世上哪儿还有琅琊军？如今叶孝英的北离中军，加上个琅琊王，就是当年的琅琊军。小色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自然知道。我说的这支军队，如果集结起来，整个王朝便会覆灭。你不像是在开玩笑。王离大军2万人，禁军3000，天启城兵8000人，再加上1300名虎贲狼，差不多有3万多人。而琅琊军有20万，兵法讲究时而为之，我们3万对20万，守城而战。到时候上下两军起兵勤王。我在回天启的路上，曾有军队试图阻拦，所以我断定背后一定有萧氏皇子。天启城有几位小王爷，外面有几位老王爷，只要姓萧，他们都有机会做皇帝。你是觉得他们另有所图？我有很多种猜想，但不到琅琊王军兵临城下的那一刻，我都无法做出决断。但是此刻我只希望皇叔能信我一次。但不到琅琊王军兵临城下的那一刻，我都无法做出决断。但是此刻我只希望皇叔能信我一次。我明白了，你是想要我手中能调动王离天军的虎符。没错。人都到齐了，已在屹立外接营。哎，三位叔父，你们说现在那些正赶来与我会合的旧部，是不是心情都很忐忑呀？毕竟当年副帅不让我去军中，我与他们并不相熟，甚至大部分人连一次面都没见过。哎呀，我之所以被叫做琅琊王，是继承了我副帅的爵位。我能有千军万马来迎，是因为我副帅的军威。可这些都与我没有关系。哎，你们说那些人见了我现在的样子，会觉得我配得上琅琊王3个字吗？也罢，好日子算是到头了。
叶子营全体将士听令。是。从今日起，叶子营归队琅琊。琅琊，琅琊，琅琊！拜见王爷。诸君这些年辛苦了，我很高兴。既然诸君今日能够在这里，我一定不能辜负诸位。是时候告诉天下人，我们回来了，琅琊军回来了。请诸君告诉我，那里是何处？天启，天启！此去天启，要让这天下再看看我们琅琊军。琅琊军临，再镇北离！再镇北离！再镇北离！让他们知道，我们从未认输，也从未离开。800里加急！慌慌张张干什么？军报！叶小英起兵叛乱，统领琅琊王旧部往天启城杀来啦！萧瑟这小子果然全部预料到了。圣上昏睡过去了，这一睡又不知道是几日。这琅琊军一路北上，势如破竹，这些驻军们根本就无法阻拦他们。可父皇偏偏此刻病倒，这一切真像是一场精心谋划的棋局，而我们都是被困在其中的棋子。那你可想到什么办法了？我派积雪过去了，他应该很快就会见到萧凌晨了。你想让积雪去说服萧凌晨？你说，若此刻萧凌晨说不打，会有什么变故？他会被我的父亲绑在马上，灌上哑药，就算压着，也要让他去上战场。你说的对。那你为何还让积雪去寻他？但是我要知道他真实的想法。